说财富故事，品人生百味。这里是财富故事会，我是王凯。在2002年，有这么一个人来到俄罗斯素有北方威尼斯之称的圣彼得堡，来奖励他的销售员。这奖品可够刺激的，80辆宝马车，20架私人飞机，50栋豪华别墅啊！您乍一听觉得玄乎啊，这是真的吗？不光您不信，如果不是亲眼看到，我也不信。这个神人叫李金元，一个来自河北沧州的农民。1995年，他创办了天狮集团，在国内保健品市场一炮打响。可风头正劲的时候，发生了一件事，彻底改变了他和这个企业的命运。有一种心情特别复杂，也是特别难过，所以在这方面也非常的气愤。1998年，李金元到美国考察。在一家中餐馆吃饭时，看到几个老外用极不友善的眼神看着中国的服务员在议论什么，他感觉不太对，就问翻译。翻译告诉他，老外说中国人什么都干不了，只配开餐馆。这下可把李金元给刺激坏了，耻辱，一种从未有过的耻辱。而后俄罗斯的经历更是让这个身高1.83米的汉子从脸红到了脖子。出去上街上去考察市场，都是有的翻译说，你看挂着牌在门口前，此处没有中国货。是啊，作为一个中国人，谁看了谁不来气呀？可话又说回来，这也是咱自己作的。您想想啊，90年代初，少数不讲信誉的中国商人搞的这些什么假烟呀、假鞋呀、假羽绒服啊，在俄罗斯算是败坏了中国货的名声。这名声坏了，不管您是好的、坏的、香的、臭的，凡是后来的，您都得跟着遭殃。作为一个中国那么慢的话，在这些国家此处没有中国货，在这方面是对一个中国的一个歧视的，所以在这方面看到这种，我们必须要自立自强，用诚信把这个市场打开。他李金元是什么性格呀？越是不让干，他还偏要干，越是难度大，他越是敢挑战。站在莫斯科红场上，李金元就发誓了，他要率领天狮勇闯俄罗斯，让老外摘掉有色眼镜，彻底改变对中国产品的看法。从俄罗斯一回来，李金元立刻宣布进军俄罗斯，这下公司里是炸开了锅。中国成功的企业走出国门，是吧？要克服这种各个文化的差异，这个首先要面对的语言的差异、环境的差异、思维方式的差异，甚至宗教的一些差异，所以本来就挑战非常大。再加上这个又形成了一个固有的这种认识和看法的话，是影响是非常大。您想想，老外压根儿对中国产品就没什么好印象，您非要自讨没趣儿。再说了，你李金元连高中都没毕业，一句俄文都不会讲，您还要跟俄罗斯人做生意，这不是天方夜谭吗？可是这李金元啊，明知山有虎，他偏向虎山行。谁让他是董事长呢？没人追随没关系，一张地图，一个计算器，他就这么单枪匹马地出发了。飞机一落地，李金元立刻马不停蹄跑销售，每天商场店铺挨个进，各行各业的人挨个见，一天只睡4-5个小时。可没有想到，1个月下来，产品一盒也没卖出去。很快，他在俄罗斯的狼狈遭遇传回了国内。也没人问，也没有买的在这方面，但是都是一些个都是买一些欧洲的一些商品呢，或他们一些个本地国的一些商品。虽然我们也煞费苦心，也是这个口干舌燥的宣传了很多，但实际上收效甚微，人们还是抱着怀疑和不接受的态度来对待。那个时候在国内，天狮可以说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啊，电视广告是从早播到晚，街头巷尾到处是广告牌。李金元可以说在国内是要风得风，要雨得雨啊。
可这是俄罗斯，谁管你李金元、张金元啊？反正这儿是没人认识你。所以啊，李金元是碰了个头破血流。更尴尬的是，还有一些人把他当成了骗子，扬言你要再不走，我马上就报警。站在莫斯科的街头，秋风一起，李金元的心啊，早已经提前进入了寒冬。那心里确实是非常难过，心里头确实是不好受，那种像拿这个刀子绞的似的。硬闯不行，走投无路的李金元只好去投靠老乡。这个时候，一个在俄罗斯开饭店的中国朋友给他出了个主意。他呢就把他的餐馆就作为推广天师产品的一个基地，一个宣传培训的一个基地。中午晚上他就是正常的餐厅经营，到了比如上午或者下午或者晚上没有客人的时候，他就变成培训基地。这是个好主意啊！李金元兴奋的一宿没睡，忙前忙后，第二天就张罗着办了一个培训。可万万没想到，这第一场培训就给他来了一个下马威。我们怀着满心的这种期待当地的经理说，我们请了很多的当地的这些顾客或者经销商要参加这会我们的这种感觉还是像中国式的有很多热情的听众或者是潜在的消费者要来听我们一种国外一个老总亲自要讲课这种期待我们也是这种心情。但是恰恰是我们左等右等，就是不见人来。要了60多号人，但是来了只有几位。哎呀，这该来的不来，不该来的全来了。原计划邀请的是俄罗斯有知名度的、有影响力的企业家、经销商，这些人一个没到，全变成了连走道都颤颤巍巍的老太太。原计划要来60、70个人，如今呢，只有眼前这6、7位。换了您说这课怎么讲？省一个人我要讲，这完全看调整我的毅力，包括还有胸怀。很冷漠，而且是这个就抱着这个听听看，可能是不是要满足别人邀请者给邀请者的一个面子或者是说我抱着看看到底一个新生事物到底是什么样子，实际是本身带着拒绝来的。打掉牙咱得往肚子里咽。李金元二话没说，挺直了腰杆站在讲台上。2个小时过去了，竟然没有一个人离开。培训结束后，李金元给每个人赠送了天师的产品，其中的一位老太太特意多要了2盒。这东西有人要，李金元打心眼里感觉踏实了一点，心里就盘算着这产品撒出去总该有个回头客吧。您想想，咱自己的东西咱心里有数，好产品那叫真金不怕火炼，顾客用了以后肯定会再来呀。可没想到整整1个月过去了，连个人影也没见着。李金元这下心里就毛了，无论如何也坐不住了。偏偏在这时候门口来人了。谁呀？来的他还认识，正是那次讲座上多要了2盒产品的那位老太太。那我们赶紧询问老太，你是不是吃得非常好老太说不是，她说我喂了我的猫和狗效果不错，所以我自己又吃了。这种感觉确实我们非常非常矛盾。拿着天师的产品先在猫狗身上做实验，这叫什么事儿啊？李金元是哭笑不得。确实对我的一种最大的触动。您都混到这份上了，您还在这干嘛呀？赶快打道回府吧，回国内舒舒服服的继续天师的事业，别再受这份洋罪了。您也可能猜着了，李金元肯定不会这么做。可不做，他又能干什么呢？李金元在俄罗斯是混不下去了，所有的人都认为这次骑虎难下的李金元必定是栽了。可没过几天就这个偏执狂不但自己死活不回来，还把国内公司的一大批骨干全空投到了俄罗斯。他这是要干什么呀？我们必须要自律自强，用诚信把这个市场打开，
这个更充满我的信心。越是这样，我更有付出一种挑战的心理。带着所有的人，李金元又一次来到了红场上。他发了一个誓，一定要让俄罗斯人自觉自愿掏腰包买天狮的产品，而且还要让他们从此以后再也离不开。随后，李金元决心要干一件大事儿，而且一定要在俄罗斯弄出点动静。我说干这样了后，我说必须要正式，要第一个我要在这开一个大会，要正式天狮是有实力的，第二是自信的、自强的。李金元有一句口头禅叫核裂变，什么意思啊？就是产生核爆炸式的轰动效应。既然你们都不认识我李金元，那我就搞一次国际一流的盛大的颁奖典礼，让你们彻彻底底开开眼界，让你们老外也看看我天狮的实力。这回啊，李金元要亲自导演一部大戏，而且要做最牛的导演。他就把地点选在了莫斯科国家大剧院，这可是俄罗斯举行盛大典礼的地方。然后请来俄罗斯芭蕾舞团的演员，来一段经典的芭蕾舞剧《小天鹅》，一流的音响，一流的灯光，一流的舞美，一流的演员啊！再邀请来世界各地的经销商，这阵容用今年春晚的话，那叫相当的牛啊！这得多少钱呀？您坐稳喽，1700万。所以他们就拿那个本给李总看，就说我们的从会议的场租，还是从我们请演员，还是这个有一些这个发车等等这些费用是相当高的。所以他们的结论就是，你要开这会，我们就会入不敷出，我们就会就是背很大的一个包袱。那么市场前期又前景又不是好估计，这些情况，所以也是他们带着一种疑问的心情来向李总请示。他们实际是带着反对的意见来看待这件事，但是李总毅然决然说一定要开这会，而且不仅要开，还要开好。1700万是什么概念？这么跟您说吧，天狮在俄罗斯几个月的销售额统共加在一块儿不足60万，这1700万和60万哪儿跟哪儿啊？没挣着钱，先砸进去1700万，您说谁能同意您这么干？可李金元是谁呀？定下来的事儿，谁再说都没用了。在这场国际盛会上，他不仅让俄罗斯的礼仪小姐穿上了中国的唐装，他还玩了个更悬的。我给我们内部开会，我说必须你得安排我的，按照我的意思去做。必须得升我们全体起立的时候，必须要走中国的国旗，升中国的国旗，走中国的国歌。您没搞错吧？您这是在哪儿啊？在俄罗斯的地盘上，你天狮一个区区的中国企业，敢这么提条件，有点太不知天高地厚了。您想想，人家能答应吗？我说我们是企业行为，不是国家行为，我们必须要有这种志气。这李金元你也太狂了吧！非要惊心动魄的玩这么一出戏，要是演砸了，那脸可就丢大了。到时候看你怎么收场。看着工作人员的头摇得跟拨浪鼓似的，天狮所有的员工都紧张坏了。他们知道，如果升旗的工作人员不这么做，李金元这关是肯定过不去。但如果在仪式上升起了中国的5星红旗，现场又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儿。所以每个人的心里都跟猫抓似的。在庄严的国歌声中，这5星红旗冉冉升起，我们这些员工确实内心非常激动。等于在海外作为一个民营企业，我感觉自豪。那天我非常激动。仪式上的中国国旗高高的飘扬在了俄罗斯上空，而且升旗仪式一结束，全场竟然长时间报以热烈的掌声。
您听听这掌声，够热烈的。李金元的心里是无比的痛快。作为一个中国企业家啊，这一刻他感到了一种从未有过的骄傲和自豪。告诉您，这才是李金元导演的第一幕大戏。好戏连台，这第二幕、第三幕更刺激。我是亲自指挥，那天正下了小雨，直接是面对波罗的海，前头一个非常宏伟的一个广场，啊，就在这广场上有李总亲自设计的，一个象征这个用80辆宝马车组成的一个奥运5环的一个图案。然后呢，由俄罗斯我们的销售代表和天狮的员工举起了印有天狮标识的那种雨伞，组成一个中国的人字。好多围观，就是看着这个，因为是拍电影，上还有飞机，那是当时有飞机，有直升飞机在那盘旋转，还有游艇，还有这车是5环，还有些人，就是咱们感觉不可思议，有那种神光看着。您看看，快赶上美国大片了啊！碧波荡漾的波罗的海岸，天上是直升飞机在航拍，海里是豪华游艇组成的联合舰队啊！地上80辆宝马车摆成了一个奥运5环，还有来自世界各地的老外们的惊呼。这派头，李金元这大腕导演算是过足了瘾呐。那种场面，那种在那时候创业那么艰难，终于完全靠一种自信走到今天，看到那种今天这种成果，我非常的也荣幸，也非常的激动，也非常高兴。颁奖典礼的第3天，李金元亮出了俄罗斯最豪华的演出阵容，华美的舞台，缤纷的歌舞，绚烂的礼花，整个一个星光四射。豪华，真是豪华！3场大戏，那是一出赛过一出。李金元的核裂变啊，不但震撼了俄罗斯，甚至征服了全世界。这次盛况不仅让老外看到了天狮的实力，也让李金元一夜之间成为了风云人物。各个国家的报纸上，这位中国企业家自信的笑容那是频频出现。这还不算，天狮的办公室里出现了金发碧眼的俄罗斯人。我告诉您，那可是李金元招聘的新员工。在国内，天狮的生产车间里出现了几个月来从未有过的忙碌景象。机器开始飞转，仓库里积压的产品开始源源不断地被送上火车飞机。不仅俄罗斯的销售额像吃了兴奋剂一样一夜之间翻了几番，远在美国、德国、菲律宾、阿联酋的经销商也主动找上门来。李金元心里那叫一个美，看着生产线上一个个小药瓶，他那是闭着眼睛数美金啊。这个开这个会，未来市场开发，可以说预测能达到效果是直线上升的，是达到倍增的效果。1700万砸出了一个浪漫的核裂变啊，让俄罗斯人是彻底认识了天狮。而让俄罗斯人对天狮从拒绝到追捧，靠的是过硬的产品品质和先进的研发能力。李金元的话说啊，以前他是千金拨4两，可这4两差点没把他压趴下。如今呢，天狮的销售场面那叫一个火到什么程度？您今天订货，3个月以后才有的拿。这才应了李金元的那句话呀，我不但让你自觉自愿的掏腰包，还得让您啊离不开。原来也有些这个状态，他在吃完天狮产品之后明显的不同，感觉到非常非常奇怪，所以他觉得开始也没有认为是这种吃产品的因素，他觉得非常奇怪，但是呢，经过一段观察之后，他说我再停一段再看，停一段又是出现以前的问题。产品质量过得硬，销路自然没有问题。供不应求的场面让天狮的产品很快出现了脱销，光交钱却拿不到东西，经销商很快找上了门。经销商说什么都有，
我钱都交你们公司，你们是不是骗子公司？是不是还像以前的一样要骗我们？你们要拿出说法来。这话听着可就刺耳了。李金元勇闯俄罗斯，图的就是信誉2个字啊！如果再这么拖下去，天师那是自己砸自己的脚面。眼看着分公司被经销商围的是水泄不通，大伙儿早就慌了神了。可李金元呢，居然在这个时候买张机票回国了。啊，这边都火烧眉毛了，您呢，拍屁股走人，到底想干什么呀？谈合作，我把我的整体的战略跟我们管理会议就是描述了一下。原来李金元感觉到，即便生产车间的工人24小时不吃不睡，也无法满足销售的需要。摆在他面前只有一条路，必须换个玩法才能够挽救天师。必须安排这工作，用很短的时间在中国收集一些个保健品品质非常高的。第二呢，它市场没有销路的，要收这些个企业跟我们形成战略性的合作伙伴。那段日子啊，李金元彻底成了一空中飞人。他一边给厂区的生产任务，一边没日没夜的在全国各个城市是飞来飞去，经常是上午还在哈尔滨，下午就到上海了。第二天一大早他又转战杭州。而俄罗斯这边的电话那是一个接着一个呀，催命啊！很多人要求退钱的，要求打诉讼的，甚至还有一些这个破口大骂的这个情况都有。所以呢，这时候给我们的压力特别大。所以李总又第2次又去了俄罗斯。到了俄罗斯，李金元见到经销商以后说的第一句话就是保证1个星期以后按时供货，而且到时候啊还有10几种新产品。在场所有的人都半信半疑啊。可眼前这位一口浓重河北沧州口音的中国商人，那从来说话都是一言九鼎啊。将信将疑的这些经销商啊都在纳闷，这李金元要玩魔术？海外的市场的基于需求，我自己满足不了的，在国内选的是90来个企业。原来在这段时间，李金元是争分夺秒，联合了国内90多家企业，开发了10几种新产品，迅速投入生产。因此他才敢在众人面前拍着胸脯说没问题。这场仗打的是相当漂亮，1个星期的大限到了，产品终于如约的送到了俄罗斯。天师在国际上也是名声大噪，欧洲、北美、非洲、拉丁美洲大批的后续订单是源源不断的。国外的几个主要的几大洲的一些个主要国家，这些供应商呢代表方方面面，有保健品的，有日化品的，有保健器械的，还有一些个就是他们本国有非常有专长的这个产品的，这些供应商都会来。万事开头难，确确实实叫千金博士的，一点点的撬开市场，现在来看说是4两拨千斤的问题。对，李金元啊，生在农村，父母给他起名叫金元，就是希望他能多多的挣钱。如今呢，李金元不只挣人民币啊，还挣什么卢布啊、美元啊、欧元、英镑、马克，呵，数着都累。李金元曾经说呀，他最喜欢的就是地图，什么桌上摆的、墙上挂的，那但凡眼睛能看着的地方，全有这东西。在他的办公室啊，地面上就铺着一幅巨大的世界地图。李金元是每天在上面走来走去，这脚在欧洲，这脚在北美，转过身来，他又到了非洲了。这7大洲4大洋啊，咱还真不知道哪天他又会在哪儿踩出个什么动静。好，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儿，感谢您收看《财富故事会》，我是王凯，再见。